中医对打鼾的辩证。如问医生特邀专家安鹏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中医科副主任医师。打鼾呢，从中医角度来讲，它主要分了3型。第一个就是这种痰湿型。那么痰湿型的这种打鼾呢，往往就是晚上睡觉之后呢，打鼾声音非常的这种洪亮然后呢，它这个还会出现一些这种痰湿的这种症状，就是它这个大便会溏稀，然后呢，这个舌质有齿痕，舌苔呢会有这种厚苔、腻苔的表现，脉象呢也是脉滑为主。这个痰湿这一类型呢，主要见于这个年轻人，这个身体比较肥胖的这一类病人比较常见。那么还有一类就是这个阳虚型的，阳虚型这一类病人呢，他主要会这个打鼾的时候呢，声音比较低微，而且呢，他会出现怕冷，会出现这种乏力、怕冷。这一类主要是针对的是老年人这一类病人会比较常见。那么第3类就是脾虚类这种病人，脾虚呢会伴见一些脾虚的症状，比如说食欲的减退长期的腹泻。这一类病人呢，往往就是一入睡就开始打鼾而且呢会出现这种健忘这一类，还有这个四肢乏困这一类症状。这也经常见于这个老年人。